注意这里这一个 combo bus word 啊，就是目前的这个 combo bus， 它没有去拦截那个按 enter 的事件，所以呢，我们把它稍微改变一下，我去拦截它的按 enter 事件啊。enter 事件在哪里呢 ？enter 事件叫 key phrase 或 key down 或 key up。以目前 而言，我觉得用 key up 比较好。你最后一个键按下去，上来的时候去触发一个事件。好，上来的时候触发这个 key up 事件呢，这里它会自动传这个 key event 给你，这里面会有它到底按了什么事什么键的码。啊，所以说1点 key code 就是那个键的码，等于啊 keys 点什么呢？ 这边如果是 enter， 如果是 enter 的话，那请注意有这个等号写错了，因为这边是判断要两个等号。好 ，OK， 如果是 enter 的话呢，我就做什么事？我就做这一件事 ，button up click。可是呢，这样很怪，因为它是按钮被按下。 所以我干脆把这整段呢写成一个函数，写成一个新函数。Private 是说私有，就是说这个函数不要被其他的物件呼叫啊。然后这边呢就是叫 lookup。 我把它写成一个新函数，然后呢，我就呼叫 Luca。在这边呢，我也呼叫，如果按 Enter 的时候，我也呼叫 Luca。好，这时候呢，我看到有了 ，OK， 哦，我没有按查询啊。OK， 你按 Enter 可以有效。 所以关键点是什么呢？就是我必须要在他按的键是 Enter 的时候，我去呼叫那一个函数。那我把这干脆整个程式一次贴给你们好了啊。那可能这个东西啊，你如果 排版会乱掉，对不对？但是啊，C# 有一个很强的功能，就是你把它放进去，哎，像我这样子排版，它就好，它自动帮你排啊。所以 ，OK， 如果万一你还是没有排好，注意最后一个大写吧，大括号把它打进去，重打一遍，它就排好啊，自动全排。OK。 好，所以这样就 OK 没有问题。你按 Enter， 它就可以查啊。好，那这是 Enter 的部分。好，那再来出一个习题，请把这个程式改成翻译系统。怎么做呢？我想要做的是这样啊。 你在这边打，eat，dog，啊，eat，cat，好，那它会这边会出现，一只狗，吃一只猫，好，请问这样怎么做？ 好，那你也可以空格了哈，一只狗，吃，一只，好，好，请问这样怎么做？好，我做一次给各位看，看一下。来，怎么做呢？一样，在这个 lookup 动手脚，对不对？但是呢，当 button 按下去或者是 key up 的时候，一样做 lookup， 但是我们现在做的不是 lookup。 做的是 translate，
所以我加一个 translate。Translate 做什么事呢？就是它会去取得 Combo Bus 的文字，但是这个文字呢就不再只是一个字，而是一句话。所以我先把它取出来叫做 line 或叫 sentence 都可以。然后呢，我去分割这个字串。那怎么分割呢？我弄成一个阵列叫 words 等于 line.split 它是一个用来分割这个字串，然后用某个符号分割。现在我用空白分割，那它就会变成一整个很多字啊，然后接下来呢，get length， 我打错了 ，get length， 然后呢 ，i 加加啊，这样子对每一个字。都做什么事？都做翻译。都做翻译的时候，我看一下啊，都做翻译，所以就要用 DICT 去查，查什么呢？查这个 word。现在是我们假设是中翻英，来英翻中啊，所以这应该是一 word。好，那英翻中 DICT 一 I。这样子各位可能会比较不容易懂，来，我把它弄简单一点。好，英文字母翻成中文就查完出来的结果啊，这个就是中文。好，查完出来的结果呢，我们就把它放到一个字串里面。叫 CNI 啊，中文，叫 CNI。那 CNI 呢，加等于就是连接，对不对？连接加等于 C。好，这时候它没有空格，我们稍微帮它加个空格，比较清楚到底哪一个字是长，是一个字哦，不是一个对应一个英文字，加空格。然后呢？最后，我们应该做什么事呢？其实我们把它传回去讲，这里用字串 ，OK。那这样我 translate 完之后呢，我就 return C 啦。好 ，return 回去之后，我在这边，我在 lookup 的时候，我就不是做查出来的动作而已，我就。做整个翻译 ，translate，OK、okay。那刚刚我的 translate 没有参数，其实比较好的方式是我 translate 加字串进去，这叫 inline。那这个就不要了，就 OK。然后这边就是 inline string。好 ，OK， 这样子翻译的时候呢，你传入英文字串，它会传回中文字串给你，啊，这样应该就 OK。来，这里有个问题，这里 words， 好 ，OK， 见一下，啊，目前没有错，那我就弄让看。好，查询一只狗吃一只猫啊，所以翻译系统OK。好，那各位这一段就稍微复杂了一点，好，但是不管复杂，
我们先贴上去给各位参考。好，那你可以特别参考到这两个函数 translate 的这个函数是关键。好，我把这两个重点函数来进去。好，那可以参考一下，如果要改成翻译系统怎么做？